现在收看的是灿烂时光会客室，我是节目主持人管中祥。灿烂时光会客室是由公民行动影音记录资料库独立制作，我们透过人物的专访、议题的整理、新闻的回顾，带大家了解到一些争议性事件背后值得我们要去关注的议题。那我们在看这些事件的时候，不是只有看热闹，还可以看门道。我们有 Podcast 频道，有 YouTube 频道，欢迎大家能够订阅收听收看我们的节目。当然我们更期待除了这个收听收看之外，也可以透过捐款的方式来支持我们做更多更好的节目，也做更多的报道。相关的捐款资讯就在我们节目资讯栏的地方，欢迎大家能够用这种经济的方式，用捐款的方式来支持我们。也要跟大家讲一件事情，就是我们在这两周都会分享抽书，就是摸彩哦，就是抽奖精英体制的陷阱这一本书哦，欢迎大家记得要去订阅我们的这个我们的脸书专页，在我们的粉专上头已经有了这个相关的资讯，你要记得要分享并且 tag 你的朋友。好，今天要跟他聊的话题呢，我们要再次的回到了香港。虽然说实在，我们每次做香港在台湾的这个点阅、这个收看收听的状况跟其他集来比起来可能不是那么好，但是我们仍然觉得这个香港的议题要持续的来告诉大家，来跟大家做一些分享哦。那今天谈的这个主题呢，是要从香港的这个我的一位朋友叶应聪聪头，他是香港独立媒体的创办人，但他之前也在香港岭南大学文化研究系教书，这个系在香港曾经被称呼为叫做社运的摇篮。不过他今年这个年终的时候呢，就被迫离开了这个学校啊。当然很多人认为说他离开这个学校是跟国安法是有关，那到底国安法跟这个他离开的关系是什么？当然离开之后，这样的一件事情其实也不是只有发生在他的身上，在其他的这个参与社运的一些朋友的这些身上，就是特别是这些大学老师参与社运者呢，其实也都面临到类似的问题哦。那这样一个状况到底是发生的原因是什么？而对于香港的言论自由、学术自由又会产生什么影响？在我们的后半段也会谈到叶应聪他为什么个人选择要离开要留在这个香港，跟我们过去访问的一些朋友他们的选择是不同的，他这样一个选择到底是为了什么？而且留在香港还持续的在维稳批评时政，他不担心他不害怕吗？好，我们今天在线上跟我们一起聊天的是香港独立媒体的创办人，同时也是前岭南大学文化研究系的教授叶应聪。聪头你好。你好中祥，你好。哎，好久没看，我们应该有三四年没见面了。对，那也没见面，那通常在社交媒体上面还是见到的。对对对，所以你还好吗？对，前一阵听说你失业了，对，对，没有专职，但现在我在一个大学里面当兼职老师。嗯哼哼哼，所以其实当时你离开了岭南，你也在你的脸书上面也写了一些文章，当然我们也看到很多媒体的这个所谓的反应哦。那其实可以先告诉我们一下，为什么当时你会离开这个你工作了将近20年的这个岭南大学吗？主要是因为我大概2014年开始进入一个香港我们叫 tenure track 的一个职位啊，就是一个终身合约制的这个职位。那这个职位它的规定是说你有每一个合约3年，那只续一次约，然后两个合约之后呢，你要申请，用台湾的话来说就是升等的，就是那个升等不过关的话呢，就要走人，大概是这样的情况。然后这个情况到其实在2020年的时候，就已经是他们否决了我的申请。这个我们这边叫 substantiation 啊，就是实认啊，这个实认申请我们就他们否决了我。然后呢，本来我也要打算，他否决了我的实认，我也愿意在学校里面当个兼职老师，但是今年暑假的时候，他就系主任就告诉我说，上面就主要是讲校长那边就不允许我用任何形式在岭南大学继续工作，
所以呢，我就完全是离开了岭南大学。所以简单来讲，就是从台湾的这个说法，就是你所谓的升等没有通过，那但是其实是可以聘成这个兼任的，但是兼任原本说好，但是校长跟你说也不愿意让你兼任，是这个意思吗？为什么呢？就是兼任也不会去占他的缺额。他没有解释，他没有解释，而且是非常罕见的，是因为通常是兼任老师。这个大学高层都不管的，对，基本上是系里面觉得这个，因为就教一门课嘛，其实也没他这个兼任老师也没有参与到任何系里面的这个运作，然后呢，按照香港的制度来说，他也不成为一个我们称之为 UGC 啊，就是有一个大学拨款委员会的这个系统，他其实不是这个系统里面的，那所以。你可以理解，用台湾的话来理解，可能有点像台湾的国立大学里面的专职老师，这个国立大学里面的内部的系统，那他不是，那所以呢，其实平常这个东西，高层是不管的，对，那现在他很就是非常罕见的是跟那个系主任说这个人不能聘用。这个本身是一个非常罕见的事情，那他也没有解释为什么。就是直接点名你这个人是不能够聘用的。对，那所以因为这样的一个直接点名，其实很多人就会觉得，包括你跟这个戴耀廷或者是像邵家臻等人的这个不续聘是跟国安法的实施是有关的，可能没有直接没有很直接的关系吧，但是应该说国安法的实施本身是代表了整个香港的管制进入一个新的时代，那所以因为新的时代，那很明显这个大学的高层也受到这个跟过去非常不一样的一种压力，他们要比如说他们对其实一直以来都有这个他们去管谁能被聘任谁不能被聘任 的一些权利，他一直都在，而且呢我们以前过去也怀疑他有一定程度的一些政治审查，就是有些人为什么可能系方面愿意聘用，但是为什么到了上面他到了校长这个层次的时候就不允许聘任，以前也有存在，通常是专任老师通常是那个当去申请这个所谓的实任的时候大的问题，但是今天在我的身上就出现了在连这个所谓的兼职老师这个东西也要管，那个这个就是罕见的。那所以你看到一步一步的，这个当然跟这个国安法的实施是同步的，我可以说，但是到底之间有什么关系呢？我也说不清楚。你的意思是说，其实国安你并没有任何的行为，或者是没有任何一个现象是直接说你不聘任是跟国安法有关，但是因为国安法实施之后，其实在香港的这种言论也好，或者是整个学术体制下越来越紧缩，所以大学的校长或是大学的高层他们在聘任一个老师的时候，他们考虑的东西就会比较多。对，我觉得应该是这个比较合理的判断，应该是这样子。对，但到底内部的细节是什么，我们其实没有人搞得清楚，是吧？因为他通常也不会告诉你到底他们的考虑的什么样原因啊，那内部的东西我们外面也没办法知道。其实你刚刚特别谈到一个角色是所谓的香港的大学的校长，其实我们看到很多的媒体的报道对于香港大学校长，我们看到其实有越来越不太一样的趋势，例如说最常被人家提出来就是港大历任的校长当中第一次出现有两个这个大陆背景中国背景的人来担任这个副校长哦。而事实上你在你的这个相关的访谈当中也提到，像岭南大学的这个校长的任命，其实这些人的特质也越来越保守，所以这个香港的大学的校长任命到底是一种什么样的方式，而他会对于所谓的香港学术界的这种任命的方式对香港的学术界会产生什么样的影响？其实校长的任命的制度一直存在不是这几年才这样子的，一直以来校长的任命是由这个校董会，叫校董会就是我们一般叫 council 啊，那 council 的校董会里面会通常会成立一个轮选委员会，一个 select committee 遴选委员会，对，对遴选委员会，那去
去处理。然后呢，通常就是这个委员会选出一个人选的时候之后呢，形式上让这个校董会要通过。嗯啊，那就这样子，大概是这样子。然后通常是校长跟副校长是这样子的一个方式。那除了校长跟副校长之外呢，还有一些我们叫 AVP， 就是 Associate Vice President， 是协理副校长，协理副校长。那每个学校都有好几位啊。那通常也是校董会去通过的。那这样子的结构，因为校董会的任命，校董会的校董的任命，那个组成蛮复杂。简单来说，就是有大概一半以上的人是由这个特首来委任的。那所以呢，基本上政府可以控制这个校董会里面的成员跟校董会的席啊，因为通常遴选委会的遴选委会的这个主席也是通常是校这个校董会的这个主席啊，都是这样的。那所以呢，他透过这样子的一层一层这样子的去控制每个学校里面的校长的任命啊，这个是一直以来从其实从港英时代到现在也是这样子。所以这个制度其实看起来是一个制度，但它相当程度是一个人治，或者是今天这个行政长官要怎么样去任命谁作为这个校董的董事会的成员，其实它就是一个一直以来都存在的一个问题嘛。也就是它其实变成是这一群人，他想要干预你就可以干预，不想干预你，他就不干预你，是这样子嘛？对，你可以这么说。嗯哼，所以其实我觉得整个港英当年留下来的整个权力结构都是这样子的。是过去香港你认为比较有一些宽松的这个环境啊，比较所谓自由的环境，我觉得某一个程度来说是这些权力集团里面的人比较自我约束自己的权力。但是他可以不约束。所以到今天其实他很多手段，但有一部分的手段是新出来的啊，像国安法，像国安法是新的东西，但是很多他的手段是过去一直都有的，只是以前他可能不用，或者说没有用到这么大的力度啊。所以呢，整个香港的状态大概是这样子的，有新有旧的东西同时存在。那在国安法实施前，或者是应该这样讲说反修例的运动之后，香港的大学的高层产生了什么样的变化？他们过去可能有些人可能还会为了某种的学术自由去仗义执言，现在这样的一个情况受到了什么样影响？我觉得看起来应该是他们一般的校长受到非常大的政治压力。这种压力在怎么样的一个过程，我们其实很仔细的没办法搞得清楚。应该肯定是特区政府呢，还有中联办呢，也说不定这个北京的中央政府呢，有人会直接给他们压力。那其实现在你会看到，其实对一般在大学里面教书的人的这种压力，很明显的其实还没有很多。那最明显，其实对大学里面最明显的这种压力呢，就是学生会。你会看到有几个很大的事件啊，这个特别是中文大学跟香港大学那个。两个大学里面的学生会被迫要基本上是被迫解散。那我们一般的估计是，那肯定是校长受到这个中联办或者说北京政府方面的压力非常大。然后当然也包括这个国安处这个负责国安法的机构也给他们很大的压力。所以呢，这些2019年之后最明显就是这些了。那个我觉得学生会那个情况是最明显，其实大学老师的东西的情况，我觉得当然也有了，包括这个你刚才说的戴耀廷啊，还有这个邵家臻，邵家臻啊，陈明敏的这个没办法续任啊，这个
这些应该都是跟这个有关的。不过我们也看到很多在学界的教书的朋友也都离开了嘛，那这个是一种你说没有看到直接压力，但是心里面会不会其实也产生了某种的恐惧，或者是觉得这个所谓的学术自由的环境也会产生很大的紧缩？对，我觉得肯定是对很多，特别是在人文社科里面的老师受到非常大的心理压力，特别是过去可能过去十年吧，可能十几年，其实整个香港的学界，特别是人文社科里面的老师，他们你可以说多多少少也介入到整个香港的这个政治冲突里面，然后很多的这些人都是，但是我的同行，我的朋友，他们你可以说也算是反对派嘛，所以他们肯定受到非常大的这种，不就算没有实际上的压力，也有很大的心理压力，那所以有些人就跑掉啊，有些人就走了。那这个是很自然的一种反应吧，而且你可能要知道，就是香港的这个学术社群其实可能比一些地方它的国际性还要更大。对，这些人本来就是，因为本来这个香港的大学聘用人的时候是全球的征聘的，所以呢其实每个人其实作为在体制内基本上是在一个非常广的一个国际的一个学术市场里面的，所以香港有什么问题啊？当然香港有一些它的优势，就是它比如说薪水比较高，对，它的待遇比较好，那所以吸引了不少的人在这里。但是同时假如有任何的政治压力出现，那很多人就会想要往外跑，要去其他地方，那这个是非可能相对其他地方来说，那他其实这些学术界的人他的反应可能更大，我觉得这个可能是香港一个稍微有一点点不一样的一种特性。你刚刚谈到香港的这个所谓的学术界，事实上的确是一个非常国际化的一个社群，但是其实相对之下香港的这个社会科学或者是其他领域当中做本地的研究可能跟台湾比起来是相对比较少的那如果这些社会科学又被受到压制，或者是很多人因此而离开，就从一个学术研究的角度来讲，这个香港的本地研究是不是也会受到很大的冲击跟影响？对，特别是某些学科嘛，那我觉得我自己算是搞文化研究，我觉得文化研究还不算最大，受到最大的影响。我觉得那些搞政治学研究的，那他都碰到的问题更大。因为搞政治学的研究的人，大部分可能是研究中国跟研究香港。然后这现在你要去，比如去中国大陆做研究，那你会碰这个，特别是一个香港过去的。你会碰到非常大多的阻力然后呢心理压力也比较大，然后香港这方面整个政治局面的改变也会让很多题目很多这个话题都会多少少那些人很多人都会觉得是一个禁忌就不敢碰所以呢我觉得搞比如说政治学研究的人他们肯定是首当其冲那当然其他的学科也会有这种情况吧比如说我碰过有一个算是我同行也是搞文化研究的，他就有点半开玩笑跟我说他那个教一门课里面的那个课程大纲里面要不要把 protest 这个字放进里面那我觉得太夸张连我听起来都有点夸张，但是我觉得他的这种担忧是很真实的。所以那个自我审查其实是会非常非常严重的。对对，我可能算是最不爱做这种事情的人但是很多的我的同行朋友他们都非常害怕我其实没有的，我其实就算我现在叫兼任，我其实也预估到我有机会被人家举报之类的我当时我也无所谓随便他们但是很多人就会考虑很多这种东西举报的问题在现在香港很严重嘛，不管是学生举报或是同行举报，我觉得那个其实是一个很可怕的一种白色恐怖对啊对对而且这个东西你搞不清楚，因为举报你的人不会告诉你他在举报你对对，然后举报到什么地什么层次
你根本搞不清楚，是吧？嗯嗯、那所以不知道的，这个不知道，所以它永远是一种，搞不清楚的一种恐惧吧。嗯，我觉得这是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啊、哦。其实像举报，像我们自己在台湾也经历过那个年代，你都会怀疑说，你被当时被教官约谈，被谁约谈，是不是哪个同学去举报你的、哦？这其实是一个对于人跟人之间的那个信任，跟人跟人之间的关系，事实上是一个非常大的这种破坏跟冲击。那其实我们在刚刚的前面一段是在谈香港的学术界的这个状况，香港大学的校园的现况。可是这个大学的现况，其实可能不只是只有在大学当中。他在香港的整体的言论里头，或者是这样的一个环境当中，他其实也非常非常的严重。有很多原本要在这个在报刊上面去发表专栏的朋友，其实也在最近也一一停笔哦。我们先休息一下，我们再回过头来跟冲头请教相关的问题。以前过去我们经常说了，香港享有自由，嗯，虽然没有民主啊，但是我觉得自由这个东西，还是要自己争取的，嗯，被动的享受自由跟自己争取的自由是不一样的。嗯、我觉得今天在香港很多人，我觉得已经有这种感受，特别是我对很有感受。过去可能你觉得写什么东西都无所谓，那今天呢，你要争取你的自由的话，你就要去面对这种政治压力，然后呢，你突然间发现你写的东西，除了他写的内容有价值以外，你继续再去写东西，这个本身就有它的价值，那这种东西我觉得是过去你没有感受到的，没有感受到这个，因为没有那么大的政治压力，那所以害怕。那肯定是所有的反对派的人都会感受到，但是同时你要感受到这种，争取你的自由的这种，得来的一种可能跟过去不一样的这种感觉，我觉得这个是对我来说是蛮珍贵的一个东西。欢迎再次回到灿烂时光会客室节目的现场，我是主持人管中祥。灿烂时光会客室是由公民行动影音记录资料库独立制作，我们透过人物的专访、议题的整理、新闻的分析，带大家做一些重要事件的回顾跟讨论。我们的经费也是来自于民众的捐款，也欢迎大家透过各种不同方式来捐款支持我们。今天在节目现场跟我们一起聊天的是香港独立媒体的创办人叶荫聪。聪头你好。你好，你好，钟翔。我们刚刚跟冲头在聊到就是大学学术界的一些问题、哦、特别是从冲头离开了你南大学这件事情开始谈。不过香港大学的这个香港的岭南大学的文化研究系，其实在我自己所认识的一些朋友当中，有很多在从事社会运动，跟这个系不管是老师或是学生都有一些关联性哦。那当然在香港也有人会说，岭南大学的文化研究系是这个社运摇篮，有社运摇篮之称哦。我不晓得这个是不是你或者你的很多的同事会被迫或者是主动离开这个系的原因、哦、你们到底在这个系里面教学都在教什么？那为什么有这么多的学生，不管是在过去的反高铁运动当中，或者是在这个相关的反修例运动当中，都可以看得到你们学校的学生或者是老师的身影？嗯，我觉得社运摇篮这个说法其实有点误解。我觉得我们其实一方面呢，就是老师，当然这些老师有一部分的人，他们像我可能有一些参与社运的一些经历吧，然后所以在我们教学的时候有些内容跟这些有关也说不定，但是整体来说我们这没有特别去组织学生去参与运动啊，我也没有很用力的去鼓励学生去参与运动。这个有很这种印象出现某一个程度来说是可能有几位学生他本来可能就非常积极的参与运动，他们就可能跟我们谈的比较好，所以他们来了我们系，都变成反过来是变成整个系里面的一个代表人物，那最明显的一个例子就是罗冠聪，对，然后他本来他
他进入我们系之前，他已经是一个非常积极的一个学生，运动的参与者。他是中学生的时候，他已经是学民思潮的成员，核心成员。所以呢，这样子的效果反过来让人家觉得我们系变成一个所谓的社运摇篮。我觉得很大程度是这样子的一个东西。你可以说是一些比较像想法接近的学生，他们聚集在一起，那跟这些老师可能比较愿意跟他们谈这些事情吧，大概是这样子。我觉得整个年轻人包括大学生，他参与了整个社会运动、政治运动的这个过程，本身是跟整个香港的一个政治环境的改变是有关的，反而不是说某些系、某些老师去鼓动他们、鼓励他们，这个我觉得这方面的作用还是相对来说很少，我觉得。不过相对于其他的系所，我觉得你们系其实真的是比较特别，例如说有好几位老师参与社运，然后也维文批评时政，但是其实在你是今年离开了这个文化研究系，但是在几年前包括这个陈允中等等的三位老师也离开了这个文化研究系。你怎么去看待这个现象？就是当然很多人会觉得说这个背后还是有一种政治压力，或者是他们有自己的人生规划的考量。我不能代表他们说他们为什么要离开了，当然有一些是他们的人生规划吧。那当然这个人生规划里面当然也有一些可能是跟所谓的政治压力，但是这个政治压力可能不是一般人想象那种国安法之类的东西，因为那时候也还没国安法，他们离开的时候他们还没国安法嘛。对，那我觉得某一程度来说是他们在大学的体制里面感受到各种各样跟过去不一样的这种改变。那比如说这个比如说有些是非常无形的，我觉得很难说得很清楚的，比如说你会感觉到某些学校里面的高层是表示出一种比较越来越保守的这种倾向，然后整个大学的制度比过去呢的空间越来越少，比如说他们举例子吧，比如说他们整个大学里面的评鉴的制度，在过去的十几年他弄得越来越僵化，越来越密集然后上面给你的压力越来越大。那这些呢其实是一个大学里面的这种管制的这种改变，它可能没有一般我们所理解这种大社会大政治的这种政治改变那么戏剧性，但是呢每个在大学里面的工作的人都感受到，那觉得在大学里面工作越来越没有自由，然后你受到的条条框框的限制越来越多。讲到离开，他不只是离开大学，其实也离开香港。其实我们节目其实也访问了好几位从香港到台湾的一些香港的朋友，那当然谈到最后的时候，他当然对香港有很多的期待想念，或者是也希望在台湾能够或者在其他地方能够做一些更多的事情。不过香港社会对于有一批人离开香港这件事情其实是有一些不同的看法跟争议，到底这一些香港人怎么去看待这些离开香港的这些朋友，这些又有什么样的一些争议呢？其实我觉得争议还不算很多吧。虽然我觉得一般人来说，我只能从我自己的角度来看我还蛮同情他们的。就是说我觉得有时候当然有些无奈吧，我觉得有时候你会发现有些朋友可能他的人生的选择跟你在过去可能从来没想过，完全原来是这么不一样的。在这个在整个政治压力下来之后，你会发现有些可能过去跟你的想法很相近的人，其实他们对自己的人生的选择是不一样的。我觉得有这种感觉吧。那也没有说对还是错，我觉得。我呢对我来说我很愿意。在我这个也其实也不是我出生的地方，是我成长的地方。其实你是在澳门出生的。对对，我已经把香港当成我的家了，我很愿意在这个地方继续我自己的工作。虽然我的工作也产生非常大的变化，但是我还愿意在这里，因为这里有一些我的朋友，
那包括有一些还在、嗯、现在还在坐牢的朋友，嗯，那我很愿意跟他们在一个，你可以说是一个想象共同体吧，嗯，这个想象共同体里面我们继续努力啊，虽然今天的政治状况是非常艰难，但是我们很愿意，我觉得这个对我来说是一个人生选择吧，嗯，然后因为另外有些朋友他有另外一些人生选择，我觉得我也尊重，我也没有打算要批评他们，我觉得没有必要啊，嗯，大概是这样子吧，我觉得是这样子的一种感觉，我觉得、嗯、当然有些人有这种争论到底是要留还是要走，我觉得有时候我觉得这个也没有太大的意义吧，因为有时候你要走的话你的考虑很多啊、嗯、是有些这种考虑也非常复杂，我也没有，外人也很难说得清楚，对还是错、嗯、我觉得、嗯、但是当然我简单来说，我当然 很想多一些人留在这里、嗯、我们经历了那么长时间，我们还是对这个地方有感情、嗯、我们还是愿意多点付出，嗯，而对我来说，我觉得这几年的政治变化当然是很巨大了，但是我有某从一个比较长远的看法我来说，我觉得我觉得蛮怎么说呢，就是其实香港毕竟是活在一个所谓的一国之内，嗯，这个整个中国的这种你可以说简单来说可以一种比较专制的政治结构里面，其实香港过去比较幸运的有一个比较宽松的环境、嗯、但是毕竟我们在这个一国的结构里面，那是没办法避免的，没办法避免、嗯、但我愿意、嗯、我们有一句广东的话来说，在这个电视在电影里面经常说的，就是出得了行预咗要还，就是说你出来参与政治、嗯、你就要准备有这种、嗯、有这种政治后果，就 出来混的就是要早晚要还嘛，就是无间道，对，出来混就要还、嗯、这种说法，我觉得我还蛮认同这样子的一种怎么说呢，这种选择跟态度吧，嗯嗯，不管是要走还是要留，我觉得那个其实都是一个很艰难的选择，甚至你都很难预料说到底走比较好或者留比较好，或者走以后会面临到什么样的生活，留下来会面临到什么样的生活的状态，但是你既然选择留下来，可是我还是想要问的一件事情，就是你不害怕吗？因为你其实也蛮喜欢这个到很多的评论或者是很直接的会去面对这种所谓的不义的这样的一个政治的举动哦，那你不会有一些害怕，不会有一些担心吗？有，当然所有我觉得所有反对派的人都会有这种担心害怕吧，都有吧。但是我有几个考虑吧，一个就是说以前过去我们经常说了香港享有自由，嗯，虽然没有民主啊，但是我觉得自由这个东西还是要自己争取的，嗯，被动的享受自由跟自己争取的自由是不一样的、嗯、我觉得今天在香港很多人我觉得已经有这种感受，特别是我对很有感受，过去可能你觉得写什么东西都无所谓，那今天呢你要争取你的自由的话，你就要去面对这种政治压力，然后呢你突然间发现你写的东西除了他写的内容有价值以外，你继续再去写东西这个本身就有它的价值、嗯、那这种东西我觉得是过去你没有感受到的，没有感受到这个因为没有那么大的政治压力嘛，那所以害怕那肯定是所有的反对派的人都会感受到、嗯嗯、但是同时你要感受到这种争取你的自由的这种得来的一种可能跟过去不一样的一种感觉，我觉得这个是、嗯、对我来说是蛮珍贵的一个东西、嗯、然后呢这个东西也不只是我个人，也是跟其他朋友同样留在这里，同样是站在一个相近的一个政治位置上的人、嗯、都会同样的有这种感受，那、嗯、我觉得整个香港的社会也进入到一个新的不同的时代吧、嗯、那有些人当然有些人是受不了、嗯、因为整个政治环境的改变，那有些人愿意留在这里，那大概是这样子，嗯，
但是你其实在写作的时候会考虑到红线的问题吗？就是什么东西该写，什么东西不该写。但是一旦考虑到红线的问题，不就是会落入到某种的自我审查，为了这个可能考虑到自己或者考虑到这个长远之计，所以你会有某些的自我限制的存在吗？你面对这样一个状况，你怎么去拿捏啊？其实有点难哦，有点难。我觉得香港很有趣，我觉得香港跟中国大陆或者说跟以前的台湾的状况也有点不一样。就是你刚才说的红线，其实在香港，你是摸不清楚的。对，特别是还在一个历程当中，还是一个对，过程相当对来中。说，比如说我很多中国大陆的朋友啊，相对来说，在中国大陆很多红线是有不同层次的人会告诉你。有不同的层次的人去规范你，比如说有些东西你发在微博上面、发在微信上面，都很快被人删掉，是吧？你会知道，哎，这些东西不能说，是吧？那你在一个机关里面工作，比如说在大学里面工作，你的系、你的所的领导会跟你说话，跟你就刚才你说嘛，台湾以前有这种乐坛，是吧？乐坛，这些东西在香港都没有啊，这个很有趣，就说你根本不知道。你今天要你讲的话，你写的东西，到底有什么问题？会不会有问题？你根本不知道。所以呢，在香港现在这个状况，就是说你很多时候真的是自我审查，就是你自己想，有时候你可能想的太多，有时候你会怀疑自己想的太少。那我觉得这个每个人都会碰到这样的问题吧。那我自己的经验是。我当然也会有啊，也会有这种考虑，但是同时我也反过来就想，哎，我有时候就不想去想那么多，就尽量去写啊。当然有些东西你会知道，很明显是一个禁忌啊，比如说，特别是国安法之后，有些比如说你去鼓吹港独啊，这些那肯定是一个红线。那你可能就那这个东西对我来说没有太大问题，因为本来我就不是港独派啊。那我从来也在过去、今天、他未来，我大概也不会写这些东西。但是呢，有其他的一些红线，坦白说，我也不搞不清楚啊。但是我搞不清楚的东西，我尽量不想，我尽量去写。那当然，我们每个留在香港要写东西，要进行某一个程度来说算是政治的活动的人，都会要预估到自己会碰到一些政治后果啊。这的比如说最近有个朋友跟我说，哎，我们所有留在香港的人都要准备有机会要被抓去坐牢。那这个是，我觉得这个很现实的一种考虑，现实的心理准备。我觉得这个大部分的人留在香港的人应该有这样的心理准备吧。我觉得这其实很难，但是你说是有趣吗？但是好像又很有趣，就是那个挑战很多。但是说实在的，用"有趣"这两个字来说明又太过轻浮，可是它又是一个很沉重的事情哦。那回到其实我们一开始的时候在介绍你，其实我们会谈到一个职称，就是香港独立媒体的创办人。老事实上，最近这几年香港的这个主流媒体的言论已经越来越大概是找不到其他的空间，但是我们还看到，包括您所创办的香港独立媒体，包括独媒，或者是像立场新闻或者众新闻，事实上都开始有一些应该不是想看，就一直以来都有一些这个比较另类，或是直接面对香港这个，不管是港英政府或是什么样的一个政治体制上面的一些这个直言跟冲击哦。那所以也会有人觉得说，这个包括独媒在内是另外一种的希望跟可能性哦。但是还是会有一些人会质疑说，到底香港的包括这些网媒还有多少的空间？那或者是说，网媒在这样的环境当中，它可以撑出什么样的空间吗？我还是这块我是蛮悲观的。我觉得是因为一个这样子的媒体的这个机构，在往后的很快的时间之内，也许会受到非常大的政治压力，可能要关门啊。其实现在所有你刚才说的几个媒体，我觉得他们内部肯定也有谈过，在遇到什么情况底下，他们都要关闭。那我觉得有可能在往后的两三年之内，其实
很多这种媒体机构会要倒下来。对，嗯，因为这个很明显是北京政府的一个政治议程啊，这个 political agenda，嗯，他们要把他们从苹果日报开始啊，一个一个这样子要把它打垮。那所以呢，往后的整个就所谓广义的媒体的环境，到底是会变成怎么样，不知道。但是我猜这种一个一个这样子的 media outlet， 我用英语来说比较清楚，嗯，就是一个媒体的机构，嗯，它能存在的空间是越来越少。嗯，那你会看到，这个其实连这个最大的算是最大的立场新闻，他们也。嗯也在计划在比如说他们限制他们自己的地的发展，他们现在已经不接受捐款，嗯，那往后也不知道要撑多久时间啊，嗯，对，那你也不知道这个国安法的实施到什么样的时候，他会针对这些网媒啊，嗯，也不知道，嗯，那但是我觉得。现在的新的媒体的环境跟过去也有点不一样，嗯，就是现在新的媒体环境除了一个一个这样子的媒体的机构以外，其实它是一个这个你可以说在大陆会喜欢说自媒体，对，那然后同时也有什么社交媒体，整个媒体的生态会变得非常的。就是去中心化，嗯，然后非那同样也是，当然也不是一件好事，坦白说，嗯，可以也是一个非常混乱的时候。那你会发现这个其实在全世界你会发现这个整个媒体的生态都会出现这样子的一种去中心化的状态，嗯嗯，所以呢很越来越少这种所谓的新闻媒体的权威出现，嗯，那所以也会出现媒体的所谓的媒体公信力越来越下降，嗯嗯，那出现很多这种所谓的假新闻的现象啊等等之类的，我觉得往后整个香港的媒体的生态大概是这样的。比如说现在你看这些比较有规模的这些传统媒体，他们的公信力越来越低，嗯，很多人比如说包括特别是年轻人会觉得现在所有的这些传统的媒体都是亲北京政府的，嗯，都是建制派啊，嗯，那我觉得往后那个情况会越来越严重，往这方面走，嗯，那，嗯，所以那么因为你要自己独立的去做一个新闻媒体是越来越艰难越来越困难，嗯，对，大概我觉得我在对这块来说我是蛮悲观的，所以这也是越来越多人好到不同的这个写作平台，例如说 Patreon 之类的这个平台当中去发声去写作，这会是另外一种空间跟可能性吗？对，但是这种空间当然不能取代过去的这种新闻媒体。嗯，比如说我有个朋友啦，就是吴志森啊，是一个非常，嗯，资深的一个媒体评论员。评论啊，嗯，他以前是在香港电台里面做了很长时间的一个新闻评论的一个节目。嗯，那他最近好像也出走了，他也去了，嗯，我也不知道去哪里，我也不知道去台湾还去了英国，我搞不清楚。嗯，然后他就每天就在做新闻报道，嗯，新闻报道跟新闻评论，嗯，他每天都在做，他每天做，他的频率是非常高的。就包括沈旭辉、曾志豪都在做同样的事。对，沈旭辉也是这样子嘛。嗯，那他们就是在往后的一段日子里面，就会出现很多这类似的这种东西，嗯嗯。那他可能就不是一个 media outlet， 他只是个人。嗯，对啊，他也是个媒体的力量，他也是媒体的生态的一部分。嗯，那大概往后有一段时间会这样子吧，我觉得在香港的这个环境里面，然后，嗯，然后你假如很多人，然后很多人他假如要依赖一些媒体机构的话呢，可能要依赖香港以外的地区，嗯嗯，比如说可能要依赖台湾，或者说一些从香港移到外面去的，比如说端传媒现在已经把登记要办到，嗯，新加坡去了，是吧？嗯，那可能要依赖这些东西。那大概香港本身的这些媒体，它的作用、它的影响力，对，特别是新一代的读者、新一代的一般的年轻人
它的影响力越来越少，嗯，那大概会这样子，嗯，很多人移到这 Patreon 去，其实他会是用收费的方式、啊、然后这当然会对他来讲可能是一笔收入，也许不高，可是其实你也在那边写作，但是你不设这个付费墙，你可以捐款，你可以付费，但是其实就算不费，你也可以不付费，你也可以看得到你写的文章，你为什么要这样子做？就是这个收入太低吗？还是？这个会其实如果这有办法去指引的生活吗？我主要是怕没人付钱来看我的东西我觉得无所谓啦，不过还是有人订阅你的东西啊。对对，就你愿意支持我，你就付点钱嘛。你暂时因为任何原因你不打算要付钱支持我，也可以去来看啊。我觉得这个主要是我想多一些人去来看嘛。对对，当然第二当然就是我也想利用这个平台也有点收入啊，特别现在我没有专职，我觉得还好啦，我觉得现在有些人还愿意来支持我，嗯，那我觉得多些人来看，多些人来看我的内容，我觉得也是我最重要的目标，嗯、啊、嗯，我不想让这个 paywall。阻挡了有些人来看我的东西，对，嗯，这个其实不止我，是有好几个香港的朋友都是用这种方法，对，就是我觉得假如我把它变成 paywall 也不见得我会拿到多一点钱，嗯，但是反过来会少了一些人来看了我的东西，嗯嗯，不过我觉得对我来讲它其实也展现一些精神啦，就是这种所谓的资讯知识的公共化跟流传，我想这也是当时在办这个香港独立媒体或者是我们很多人对媒体应该是都有这样的期待吧。对对，而且 paywall 我的看法，我跟一些朋友讨论过，就是 paywall 这个东西呢在对某些媒体来说是行得通的，嗯，像这个我觉得端传媒算是成功的例子吧，对对，但是呢对大部分人来说是很难操作这种模式，因为你能想象现在你每一天去看不同的资讯，你能想象每个资讯都要 paywall 的话呢，你不只是你要花的钱很多，而且是你就觉得很烦是吧，可能有些媒体的内容可能你一个月或者两个月才去看一次，嗯，但是你可能就要每那你就可能就每个月要付 paywall， 对，那对，那这个觉得这个可能不是互联网这样子的媒体生态应该广泛存在的一个东西，我觉得是，嗯，这个我的看法，我跟一个我很尊敬的一个搞互联网的朋友聊过这个事情，他也觉得 paywall 这个东西可能少数的比较精英的媒体可以做，但是它作为一个广泛的一个制度并不是对我们现在的互联网的生态是个好事。嗯嗯，今天非常谢谢冲头接受我们访问了，其实一路走来很辛苦，我们认识了十多年，就看到每个时期在香港的变化或者是你自己的一些人生的决定，其实我不知道应该是有点担心，但是也是一个深深的祝福，那希望每一个决定它都是有一个好的可能性，那非常谢谢冲头来接受访问，下次有机会再跟你讨论相关的话题，我们下回再会，拜拜拜拜。